为法轮功学员多次辩护的律师王永航被当局判刑7年，他在狱中被酷刑折磨到生命垂危。同样为法轮功辩护的哈尔滨律师韦良月已经被警方无辜绑架多天。在中国，律师为受害者做辩护，反遭当局迫害的案例越来越多。学者指出，对正义律师的迫害是整个民族的耻辱，是反人类的倒行逆施。 维权律师王永航的妻子多次前往沈阳第一监狱探望王永航。近半年来，王永航在监狱里受尽折磨，身体不仅出现肺结核、胸腹水病症，而且腰部以下全都麻木，表现出瘫痪症状，连说话都没有力气，生命垂危。维权网的信息揭示，王永航多次为法轮功学员进行无罪辩护。 两千零九年七月，他从家中被当局秘密绑架到大连看守所。绑架过程中，王永航律师的右脚踝骨被打成粉碎性骨折，还因治疗拖延使骨折错位，伤口严重感染。作为一个反酷刑公约缔约国的中华人民共和国，这样一种对这个有良知的律师进行这种惨无人道的政治迫害，并且动用酷刑使用长期徒刑的这种做法，这是一个整个民族的耻辱。叶宁指出，虽然中国签署了联合国禁止酷刑公约，但酷刑是中共制度的现象比比皆是。叶宁认为，盼王永航长达7年的有期徒刑是黄枪走板的事，也显示大连不愧是中共左派肆虐的重灾区。 中国政府对这个敢于坚持正义、为法轮功学院辩护的律师使用这么这个惨无人道的这个政治迫害呢，确实是令人发指的。其实，律师只是在行使他正常的律师业务，这是他的职业道德所要求他这么做的，也是写白纸黑字写在。 中华人民共和国这个律师法上面的这个明文规定，曾为王永航辩护的北京律师兰志学表示，王永航意志非常刚强，是他所敬佩的人。从他进来，我听见他的脚镣声，然后他就喊，就始终不间断的，那语气非常平和的说：“法轮大法好，迫害法轮功天理不容，反复重复。” 用法轮大法好，迫害法轮功天理不容。然后我会见他的时候吧，就最后我那个二审我会见的时候，我还问过这个，我说你当时这个反复重复这句话，这个给我一个很深刻的印象。他说我这是我利用这所有的机会来，告诉大家一个真实的真相。兰志学认为，王永航本身无罪而受到严重迫害。 辽宁当局现在不释放，舆情于理于法都说不过去。他个人强烈呼吁当局立即释放王永航。另一位为法轮功辩护的哈尔滨律师韦良月，上个月25号上午被当地国保绑架后，已经失踪多天。韦良月妻子杜勇静表示，韦良月被带走后，当局没有任何说法，他感到非常不理解。 一开始我们去找的时候，他们还不承认，所以我们就非常担心，你家人去了哪里？没有任何一个有关部门说要承认。后来呢，就因为我们就是一再的就是问嘛，后来就是又找到他们局长啊，最后承认是知道这个事情，然后就告诉我们去找了这个610的。杜永静表示，在找过很多部门后，才知道韦良月是被610绑架了。 杜永静还表示，韦良月在地方上是很有名的律师，办很多大案子。现在很多人都气愤地说：“怎么这么好的人也给带走？”在中国，有很多律师因为做正义辩护而受到迫害。高志胜律师自2004年起为多位法轮功学员做无罪辩护，并3度公开上书呼吁中共停止迫害。 后来，当局以煽动颠覆国家政权罪判高志胜3年期刑。高志胜还多次受到酷刑迫害，双手被铐600个小时，被固定在特制的铁椅子上590多个小时，被双向强光灯照射590多个小时。陈光诚、江天勇、滕彪、李和平等多名律师也因为正义辩护而受到迫害。
叶宁律师指出，在21世纪的今天，中国对正义律师实施酷刑和政治迫害，是反人类的倒行逆施。